五块。今天好想要，天天都想要。赶办签证，要吃喝玩乐，要八卦内幕，要社会新闻。就以前 Google 的那个，要解决问题。Google 的刘君耀下午两点，非要不可。好，欢迎到九八新闻台。你现在收听的节目是《非要不可》，我是你非要不可的刘君耀，瘦要要。礼拜四要进全世界，咱们现在是致富月刊的总编辑朱继宗，朱总，朱总你好，要好，各位听众大家好，快毕业了哦，对，每次天气开始热的时候，就觉得说哇，又要毕业，然后又要联考，听到那个烤肉的烤，哎，听到离歌，然后听到这个花店，每天每个礼拜六都在那边卖花，我们算是那种以前的那种莘莘学子，你知道今年他们说什么？今年毕业季要流行送什么花？我那天还特别看，要送什么？他说要送太阳花、向日葵，哦，或者粉菊，有特别的含义吗？向日葵就是当然就是你向着太阳啊，然后非常灿烂啊，开朗活泼，迎向一个新的生命、新的坦途，对不对？毕业，可是我们现在年轻人好像出了校门，不知道是向日还是向月，变丙亚灰啊，因为。很多人找不到工作啊之类的啦，哦，很多对，不是，好像找工作，找工作是蛮悲观的。特别要来跟年轻的朋友哈，或者是说听众朋友，你们家有小孩子，今年要从大学毕业，那跟你们分享一些新的对于人脉，或者是对于找工作上面，你应该要具备的一些条件，或者我觉得一些年轻的朋友，如果你现在还在大学里面，都应该好好去准备。哎呀，这有需要，这有需要，这个真的是有需要哈，虽然天气热。你的心还是要热啊！你不要觉得对于外面感觉上前途暗淡那种感觉，很多人是这样想，没错，哦，然后就想窝在学校里面，然后不想出去竞争，延毕最多就是延毕，然后要靠我们。这个我们去年特别讲了，对，我们就养他，然后他就一直不愿意毕业，然后就一直用大家的教育浪费教育资源，对不对？现在欧洲更严重，现在这个青年失业是全世界的流行病。其实是蛮严重的。你看欧洲现在每天示威抗议啊，是，哎，那因为我刚好呢，我的一个还蛮亲的小侄女，今年就要毕业，哦，等于是这个月嘛，哦，然后工作找好了吧？没有，啊，然后他问我说，那个，来当你助理嘛？不，我助理太多了，好，对，你要努力帮这个社会创造就业机会啊。所以我，那你可以提拔我啊。你可以提拔我，我就可以，我可以再找另外一份工作，然后再多一个助理也没关系啊。我听说你现在工作很多了，不是吗？哎呀，多了做不完啊，瞎忙了，那干什么呢？是不是？客气了，等一下我们就来讲讲你的故事。好好，讲我的故事啊。那我要听听你对我故事多了解。那这样好了，那我们从哪边开头？我们这样子，从我们上次有一次，我记得我们谈到戴生仪，对，他对于年轻人啊找工作啦，他有一些提供一些 people 哈。我们就从那边切入好了，先送大家一个礼物啊！万一你要找工作的啦，不管你自己还是你的小孩、你的朋友、同学，说不定呢，你这一招告诉他说：“哎，我跟你讲哦，朱继宗讲哎，朱继宗因为对这财经界的，不是我讲哎，是戴生仪讲哎，朱继宗引述戴生仪，他说，你说要找工作，哎，要怎么找？好。”那个王品的这个董事长哈，那我们在最近这一期的月刊里面也特别访问他，谈到年轻人找工作这件事情，因为他一直被最近两年都被很多杂志票选为这个幸福企业的老板，就是年轻世代最想进去工作，就想要进去王品工作嘛。好，那很多人这样讲，那所以我们有特别跟他去请教他。嗯，那他自己谈了一下，他事实上在大概2010年的时候接受商业周刊访问的时候，他就一直谈到说，他们企业现在在用人的时候，就发觉学校毕业的人不好用。好，就是人才的这个培育的速度赶不上企业的要求。嗯，那我就问他说，那这样经过了3年，是有没有一点改变？嗯，他说不但没有改善，越来越严重。越烂吗？意思说，应该他不是说人才烂，不是说人才，而是说人才在学校学的东西跟企业要的东西是不一样的。嗯，那这里面最大的一个差距，他就跟我讲，他这次特别谈到就是英文。好，那这个英文这件事，我想我们从很久，我们已经大概谈了10年以上的时间。那可是为什么他现在谈英文这件事啊？我觉得是还蛮有趣的哈。那这个是可能我们一般人，我们比较不会理解这件事情。但是我们大家都知道有蔡英文，
蔡英文就是英文能蔡，他认为22K 就是台湾年轻人为什么是领22K，嗯，就是蔡英文，就是对英文太菜了，英文太菜，嗯嗯。那他就讲到说为什么王品大家都觉得是他做服务业做餐厅，嗯，应该是非常 local 非常在地化的嘛。对，好，你做这些东西，你说他国台语就会啦，他能够服务几个外国人，就是吗？好，那他今天讲重点不在这里，他讲重点是说，王品现在要跨出去，他要去做全世界，去做授权。嗯，他尤其他最近跟泰国的餐厅在谈，说我要把王品牛排这一套授权给泰国人，在泰国开。嗯，他就碰到一个问题，你要教厨师，对不对？嗯，厨师说啊，这个牛排怎么煎？对。好，那这个全部要写成 SOP。哦。SOP 中文会写啊，是英文怎么办？谁写？可是你去泰国，你干嘛写英文呢？你写泰文吧。写泰文，那你还要学泰文？泰国人说你不必学泰文，泰文太难了吧？不是，对不对？那这种事情就找一个泰国当地人，他会讲中文的不就好了？那问题是你的厨师要能够先讲给他听啊。那就找两个泰劳就好了嘛。欸，泰劳多简单了，啊，你到满街的泰劳，他你会讲中文，会讲中文呢，啊？他会做菜再讲。哦，你要把厨师的这个绝活，哦，你要告诉他说，这个时候你就要看到什么颜色的时候，你就要加什么东西，哦，啊，几分钟的时候你就要，欸，他发觉第一个厨师不会英文，厨师不会英文，就像你讲的，我会请个翻译也就算了。嗯，那有些东西不是靠翻译能够解决的，哦。举个例子，是你谈判合约的条件的时候怎么办？嗯，那可是那个都是谈判人才在做啊，又不是所有的应征的人。你公司问题是你公司今天的所有的营业机密，是所有的营业的内部的人，哦，你都需要有一个人在能够上得了谈判桌帮你去谈，不然你觉得老板可以信任一个外面雇来的，是的人吗？对，他如果今天是外面雇的，他怎么知道这个到底他会不会偏袒到对方的利益上？那戴胜义这样也觉得，我觉得太杞人忧天了。他开始看到有哪些干部不错的，已经到了这种层级，可以去上谈判桌代表，他就上谈判桌，他就开始培养他就好了吗？他发觉他来不及，因为企业现在要的是马上就要有。哎，他说再来，好，好，那你今天请泰国人来，是来看，对，哎，你总要有个主管介绍吧？对，你有本事你讲泰文嘛？是，没本事你至少要讲英文嘛？哦，好，他说那就又惨了，哦，讲中文讲的溜的不得了，讲英文又不行了，我就不相信泰国人来这边也英文很厉害，我就不相信。好，那哦，我们不要长他人的志气，为是自己的威风。这时候你就觉得菲律宾人比台湾人强，菲律宾的英文真的好像比较好一点，比较好一点点，啊。对，可是他们的英文也是很，我想也是很烂的。所以他讲了半天，他认为以他自己，他现在最缺他就喊了一个数字，他说，啊嗯，如果你现在懂连锁餐饮业，是就是你有我这个本业餐厅的连锁餐饮业的这个，嗯，这个本业的知识，嗯，又有英文，你的什么叫好的英文，至少能够用英文演讲 OK 这样的能力的话，我年薪200万。哎呦，美败呢，他说只要这样的人年薪一定200，哦，他说而且不止他要，是一大堆连锁餐厅都要，是是是。好，那问题是这样的人他们找不到，要么英文很好，嗯，不懂餐饮，嗯，要么就是懂餐饮不懂英文。然后吴宝春要去念 EMBA， 哦，哎，对，卖面包现在要懂英文，对不对？可是 EMBA 也未必他英文就会很好了，嗯，对不对？但是就是说，哎，这个是一个需求，但是他现在就是他认为英文已经不是一个所谓的专业了，已经它是一个必备，它是一个必备的工具，工具是要能够把你的专业用英文去表达出来，哦，而且你要能够改。你要能够有这个胆子去讲这个话。欸，那我们从现在开始要开始用英文来做广播吗 ？OK，Ladies and gentlemen, now I'm prepared. 算了，好吧，不要再自己在那边献丑了。好，不过这个就是一个，这个是一个现在尖端企业他要的是。那我就问他说，欸，可是你也听说很多台大的毕业生啊，都去你那边应征啊，哦，然后那而且你好像也找了不少台大的毕业生进来。嗯，他说：“对啊，我们从大概3年前就开始找人啊，嗯，就很多台大的毕业生，然后可是进来以后，好像现在都没有留住，都阵亡了。哦，然后他就检讨了，他说，嗯，这个可能是我们的环境啊，我们还没有整理到很好，能够让台大的毕业生可以留得下来。那谦虚了，好谦虚了。但他就讲说，其实还有一些事情，他觉得现在大学毕业生有些条件，嗯，没有完全的这个符合企业要的。”所以他这次跟我们讲了六个条件。好，来哪六个条件？那这六个条件哈，我不一一赘述啊，然后我只讲其中两个哈最重要的。够用的话，万一一招就够用了啦。好，第一招，他说他
只要大学毕业的哈，大学毕业他一定会问一个问题，什么问题？你有没有参加社团？社团，我是参加很多社团，可是后来不是也有一些人讲说社团没有用吗？他认为参加社团是一件非常非常重要的事。好，来听听他的观点。好，他说你不见得要担任社团的干部，是好，不跟这种干部这种经验不见得有用，对，但是参加社团很重要。好，他说因为参加社团代表一件事，就是你可以透在一个平台上跟别人交朋友，嗯哼，可以沟通，嗯，好，那这件事情对服务业来讲非常重要。哦，好，如果你今天因为你参加社团，代表说你可以不是在你的熟悉的领域里面，嗯，所以离你的领域越远越好。比如说你是英文系的，可是你去参加潜水社，哦，什么考古社啊，对，你就是跨领域了，哦，你跨出来一个不同领域，你可以跟别人交往，嗯，那他说这件能力就是因为你在餐厅你会面对各式各样的人，嗯，你要能够跟人家沟通，啊，嗯，好，所以那这个部分的能力，他说他们怎么去观察你有没有这个能力，这种沟通的能力你到底有没有。他说大学毕业生他看就是看你有没有参加社团，嗯，OK， 好，所以你要那哪一类的社团他有没有各式各样都好，你只要讲得出来，哦，你参加社团，你参加什么样的社团，你学到了什么东西。我参加那个礼仪社 OK 啊，礼仪社就那个人家死掉了，对，也可以啊，殡葬礼仪社，对，然后从这个往生的过别人往生的过程里你学了悟生死，哦，OK 啊，哎呦，你看朱继宗，你看这，你好像戴胜义的发言人呢，没有，我觉得这个是有道理的，啊，然后第二个，他说，如果你今天是主管级的，对，他一定会问你的周末假日怎么安排？哎，哎呀，这个是问到重点了。哎，我觉得这个蛮重要，这个问题蛮好的，来，对不对？嗯，他就说，如果你周末假日不会安排的人哦，对，我就代表你的人生你根本不会打理，你只有工作，对，你其他事你都不懂。哎，戴胜义说提这个，我就觉得非常，我觉得他是一个。那其实大学毕业生，我不需要你礼拜六、礼拜天是都要特别的去做什么活动，对。但是你至少要你在课余的时间，你会去安排你。你不要告诉我说啊，我每天都在打对宅在家里，在网络挂在网络上。他说为什么现在的孩子都会宅在家里，或者是好像不知道要干什么，嗯，因为他。他参加社团，他好像也提不起兴趣，嗯嗯，他也没有兴趣跨出去去跟别人交朋友，是，所以他现在希望就是说，你年轻人你应该要参加社团，嗯，这是第一件事。然后你如果到了中年一点，对，好，30岁以后，你就应该要知道你的周末假日你到底怎么安排。那他有没有提出一个他觉得比较好的安排的方式呢？这个我倒想听一听。比方说哈，因为我会这样问，是因为我那天才跟珊珊讲。我说我那天看到一个文章真的不错，嗯，就是我们不要一个外包的人生，是我们把我们的人生啊太多不跟，尤其是跟家人相处，嗯，照顾妈妈长上一辈，嗯，然后呢教育下一代，嗯，我们都外包了，是都外包了嘛，嗯，对，找请用人啊，找安全班啊什么的，嗯，所以我也很鼓励大家应该不要把这些事情，嗯，该自己做的要自己去做，亲力亲为，嗯，你不要外包，嗯，所以呢我就很想知道说那戴胜义他的看法是什么，怎么安排是最好的？他觉得，他认为就是你的这个安排，就是你去做一件事情，那因为你代表你会有兴趣，是啊，你去安排这个，那你如果你的周末假日你会安排的人，你会有培养出一个兴趣来，嗯，那这个兴趣对于你的本业它会有帮助，嗯，哦，就是代表你在另外一个领域你又可以跨出去。就比方说，我带我太太去看看花，看花市，嗯，哎，你看。你就懂得花，是，你可以，那你我今天自我在餐厅里面呢，是，你是主管，你也要告诉我说，我在夏天的时候你应该摆什么花，对，冬天的时候摆什么花，对，那个花呢又便宜又好长，其实它代表的是你会安排周末，这样，嗯，代表你是愿意学习 ，OK， 你会去不断学习一些新的领域。然后他还举一个例子，他说，哦，他发觉他因为他常常出国去考察别的地方的市场，嗯嗯，他就发觉他只要住到这种商务饭店里面去。几乎所有的人都在干嘛，嗯，他说每一个人几乎都会游泳，嗯，好，他说所以他的员工他的主管他要求他们，嗯，王品所有员工他要求他们只要是主管的一定都要游泳，所以他们要求就是大家都要，所以他们很多人去横渡日月潭，哦，好，去公司都还组团让大家去做这件事。他又不是坐游轮的，他干嘛一定要求大家都会到游泳呢？这个就是服务业的一个精神，就是你今天你要跟你的客人能够有一个沟通，因为你的客人都在游泳，
然后你就要跟他们能够聊这件事情。台湾人也不一定这样子啊，不一定这样。所以今天就是你会觉得台湾人不需要、啊、可是你要倒回来想，第一个台湾是个海岛嘛，是在台湾不会啊，不会游泳，笑死人啊。可是很多人是不、哎、真的不会游泳。对，所以这个就是有点夸张嘛。所以、欸、可是我们现在国小什么的都有要求哦，是 是都是要把大家这个，尤其台北市的，几乎你每一个学校或者行政区里面都有运动中心嘛、嗯、所以游泳他就举这个例子，所以你无论你是游泳也好，或者你从事别的运动也好、嗯、你总要去安排你的假日、okay. 生活，这是一个学习的态度。另外一个时间管理，嗯哼，因为很多人都告诉我啊，我没有办法去做这件事，我没时间，我没时间。对，那你的周末假日，你周末假日怎么会没时间呢？那你周末假日大家安排到底是干嘛呢？很多人都这样讲，时间就像乳沟一样，挤一挤就出来了。嗯，所以说根本你说没有时间是骗人的。是，我也同意，这绝对同意。而且你懂得安排生活的人呢、啊，你就会知道说我早上起来花多少时间要做哪一个活动，哪个活动需要多少时间。是，然后呢你下午可以安排干嘛干嘛。哎，我觉得这个是对的啦，就是说当你今天不用上班的时候，因为你上班的时候到公司去，几乎你的时间是公司在安排、嗯、是，公司要你做这个做那个，对不对？你根本就是好像是个机器人一样嘛。可是当你有自己的时间的时候，你反而不懂得要自己怎么安排事情，是，那就逊了。对对对，那这个代表就是你可能我刚才讲的好、嗯、对不对？你第一个你愿意跨出去去学习，第二个你会安排一些事情，那你可以去做一些时间的管理。嗯，好，那这个就代表一个基础的管理能力嘛。好、嗯、好，那我们从这里面你看得出来，他对于他认为服务业很重要就是什么？人脉。嗯，其实你要能够跟别人沟通。对，跟别人沟通，然后所以你要能够，这些学习沟通的模式都是你在学校就要学的。嗯，那你在学校，所以哎，他说他就讲了，他说如果你看哈、哦，按照我的标准，你又要把英文搞好，你要有运动，对，好，那你要能够有参加社团，好，这些事情全部安排。他说，哎、嗯，大学生怎么会，每天去唱 KTV， 然后每天宅在家里挂在网络上。他说你应该很忙啊，是，你应该很忙才对啊，没有错。好，那所以你的大学生活就不是一张白纸，就是一个空白、okay ，好像只有读书。好，那我要先进入广告。我听戴森一这样讲的时候，我可以感觉的，我体会得出来，戴森一要的是什么？他要一个很独立、有思考能力的一个个体。是，他不要一个一般的机器人。你来这边只是说一说，你根本对自己没有什么想法。我记得我在节目中也是反复的跟大家讨论这件事，就我的碰到很多金融业的也好、嗯、科技业也好，他们现在要求的，他们希望找的一个人就是你要能帮老板解决问题啊，要有想法的。对，他不是那种傻呆呆傻傻的，然后你会打电动玩具你有什么用啊？是，对不对？什么对？对，什么都要跟都我要问长官。对，然后呢，没事呢，他也不去想什么，他就是玩电动玩具、嗯、打电动，这是最笨的。来，先进广告。广告之后呢，哎，这个最新的这种人脉学啊，朱继忠要告诉你怎么样的人脉。哎，你说以前说一个人只要有六个朋友，现在只要有三个朋友就好了。有三个朋友你可以认识200万人，太夸张了。进广告之后告诉你。好，我来九八新闻台，我是刘俊耀，瘦又要吃飞扬总编辑朱继忠在我们现场。继忠你好。你好。来，新人脉学，人脉就人脉，还有新的人脉，是因为因应现在不同的时代环境吗？是不是？应该是讲我们过去讲人脉哈、嗯，通常讲人脉的话，我们第一个就讲血缘啊，对，出身嘛，对对，所以为什么什么官二代啊，很多企业很喜欢用嘛，对，因为你关系好嘛，对，有血缘关系，太子党、哦，学校。哎，念哪个学校的？念哪个学校？师出好、哦，什么哈佛大学啦、师出长春的门校啊？对，好、哦，他一定要台大或者什么校友强不强啊？对不对？对对对对，哎，再来婚姻，哎，你娶了谁？嫁给谁？对，麻雀变凤凰的故事。但是我管你妈妈嫁给谁，我只要是我要娶了谁，好、哦，对，这个很重要。或者你儿子娶了谁？哎呀，那很重要，很重要。也可以嘛，对不对？对，就比方说赵建明他娶的，对不对？他娶了陈信宇，你看他爸爸就不一样了，对，就会做奸犯科，不是的，我的意思是说就不一样了，是，他娶了谁啊、哦？好，那再来一个姻亲，对对对，职位啊，对啊，你职位、欸，为什么有人要经营办公室政治？嗯，哦，我要一定要抢到哪一个位置？为什么？哦、啊，这大家就会把职位，这是蛮重要，但是这个职位有些时候也不是很多很多那些大官的什么办公室主任啊。可是这没有办法与生就你刚刚讲血缘嘛哈，是就是等于是血亲，对，姻亲，嗯，然后呢，
然后念哪个学校。这里面没有办法经营的只有血缘啊。好，对啊。只有血缘没办法经营 啊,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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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又不能重新投胎啊，是是是，职位你可以啊，职位你是找一个工作嘛，然后努力干到那个位置。 OK， 好，职位好来。那现在有一个很重要，第五章就是除了你前面四个，对，你觉得都不好，血缘我没有，富爸爸穷，对，没有富爸爸，然后姻亲我也没有什么好的姻亲，对，没有娶到，我也不是常春藤名校毕业，没有好的学历，然后我的职位低低的，对，好，高不成低不就，高不成低不就，好好，可是我现在有第五章的话，王牌，我一样可以超越大家。哎呦哎呦哎，这我有兴趣听，来什么？是什么？第五章什么？你的网络社群。哎哎，这个是你专长啊？这个我有了，这个我有。你最近很有心得嘛？对不对？最近我跟你讲，最近我在大陆的一个网站啊，哈哈，先不要讲，我们现在讲为什么网络社群对现代人的人脉的扩张很重要。来，好，为什么这个我们要谈到一个叫六度分隔理论？哇，这个太深奥了。这个是有学问的啊。哦，六度分隔，这个是这一期商业周刊的这个封面故事，就谈到这种新人脉学哈。他特别提到了是哈佛大学的心理系的这个教授叫米尔葛伦哈，他在1967年的时候，他提出了一个叫六度分隔理论。他认为哈，这个人脉，全世界的每一个人的人脉，你把它铺开来，就像一个蜘蛛网一样。对，那可能不同的人，你的朋友之间就会这个人脉网会交叠。嗯哼，那你把这个所有人，全世界的人哈，对，你只要把他的这个人脉网铺出来的时候，他就会发现啊，就是你只要超这个人脉网交接的这个点。你只要站住六个点，透过六个节点下去的话，你会认识全世界的人。哦，这个听起来有一点悬哦。因为什么？咱们现在听广播的听众朋友，那谁没有六个朋友？可是这六个朋友，我们也没有让我们去认识全世界啊。意思就是说，你这六个人，如果比如说认识的都是废物，你现在认识我，对不对？要认识我，对，好，那我的朋友全部介绍给你，是的话，你是不是就认识又一堆人？嗯，那我的这个朋友里面，你只要再透过其中的一个，再去认识他的朋友，再介绍出去，就这样推六个层。可是朱旭中不会这样子啊，没有，朱旭中你没有把你全部朋友都介绍给我啊。那以前的话是不可能嘛，是以前的话，你总不能说检查我的脑袋，好，对不对？或检查我的这个笔记本，是把我的通讯录给你。对，现在有一个办法来连接了。哦，网路。FB 嘛 ，FB 啦，或者什么都有 Line 嘛，对，都可以看到你有哪些朋友。你的朋友是不是互相就会交流了？对对对对对对。他现在就是我们过去没有一个机制，或者说没有，你只能说啊，我们透过吃饭，对，好，或透过我的介绍，对对对，可以来认识。对，可现在不是啊，现在你可能是分享一篇文章，就你就会因为我的关系，对，因为你把 FB 加入我当你的好友，你就会认识我的朋友分享的一篇文章啊，而且你知道吗？比方我加入朱继宗、或者我还没加入朱继宗嘛，是。可是后来呢 ，FB 就告诉我说，我跟朱继宗有共同的，没有？对，有比方说有几个，有200多个共同的朋友，是。因为什么？我们两个都是新闻界，所以说可能就很多。对。哎，然后我就哎呦哦，原来我们是一伙的，我们都要同在一个社群。是。然后我就加你了。是。所以说变成这样子的话呢，就很快。1967年的时候，我们讲的是六度，六个节点，所以你要分六层，你要找到六个人，对，然后你就会把你的扩张可以认识到全世界。对，1967, 现在到今年三月，对，法国有人研究，他说不用，现在三度就好，不需要六度，你只要走三层，你就会认识到200万人。哇哦，那假设你有170个好友，对，假设你自己的人脉就是你的，假设我们今天这个你的好友的名单里面，就是你在手机的这个通讯录里面，你有170个，或者你在 LINE 的好友上面你有170个，对，你透过三层，就会认识200万人，你就有可能认识到200万人。哦 ，OK。好，这个是一个数学题啦，是、哦、那我们就在讲说为什么会这样，就像我刚才讲的，其实真的是你透过 LINE 或者透过 FB 这些社群网站，你真的会扩张，很快的把你的人脉网就扩张出去，因为你很可能在上面一篇文章也好，或者一个心情故事的分享，对，就会触动你，对，你就会，你只要稍微看一下，
它就会有这个互动产生，而且甚至有人在上面做一些需求的分享。对，比如说，哎，请问有没有人知道说这个去东京要去哪里？嗯哇，你就会看到一群热血的人，啪就把东西丢过来。不要说什么啦，我昨天还是前天，就前几天啦，我看到一个新闻啦，那个新闻就是有一个卡通，因为我不晓得你知道，因为我们两个应该都不太清楚，就是有一个不知道漫画是动画里面的主角人物啊，他是专门把那个内裤啊，你用的内裤一穿套在头上或穿在身上，他就会变成一个什么超人还是什么。好了，那有一个我们台湾的女孩子呢，她就去学这样子，然后呢就把它套起来，然后自己自拍了一些照片就po到网络上面去。那因为她有她的有很曼妙的身材跟那个翘臀，结果呢现在连日本啊都来找她要去代言呢。她说她是她万万想不到。怎么可能的事情？但不过一开始是基于好玩，是，然后就这样子，然后就把学那个、那个漫画里面这样子弄，是，就后来就哇引起网络上面的一个震撼，你知道吗？是，他自己被那个震撼都吓到了，所以说我就觉得网络实在太可怕了。没错、哦，那这个是过去的人没有办法想，没有办法，对，那这个就透过网络的这个连接啊，他所以我们大家过去讲说，我们这种血缘关系，是叫做这种强人脉，是一个强的连结，因为这个血缘关系是非常强的，对，因为这个关系嘛，这个关系是不一样，血缘的关系，对。可是现在你会发现，这种强连结的那个粘着度反而不如这种我们讲的这种网络上的朋友的弱连结。哎，你有没有这种体会？我有，真的有。你现在跟你自己的兄弟姐妹，搞不好一年或一个月联络的这种次数，还不如你在 FB 上的一些好友，可能天天在联络，对不对？是。那所以这个强连结开始慢慢在退潮，反而是这种弱连结，逐渐的在开始在你的人生、在你的工作、在你的学业上面扮演很重要的，而且它更频繁，对，它更频繁，因为弱连结呢，你不要看，就好像积沙成塔一样，是。它突然间就像蜘蛛网啊，你结一条。弱连结，然后一下就断掉。可是，哇塞，一缸子蜘蛛网的时候就把你滚死了。没错，我们这边举了一个例子是，他就谈到说，事实上有人在纽约礼拜五的下午的时候，他发现，哎呦，糟糕，我的护照掉了。那你想想看，那可是我礼拜六、礼拜天我的飞机我就要赶回去。好，赶回台湾或者要赶回北京。这时候怎么办？因为大使馆休息了。对。那你去哪里啊？人家不上班，那你的事情是不是后面事情就要拖？对，拖到了，结果他就到 FB 上，就问了一下说，请问好友们有没有人认识外交部的人？有没有人认识这个驻美大使馆的人？结果呢，居然远在几千公里外，有人在可能是澳洲看到这个消息说，我刚好认识哪一个外交部的人，哪一个刚好他在派驻美国，大概就在10个小时之内就帮他把签证搞定了。哇塞！那你这种事情，你平常你根本不会拿出来讲的嘛？对，你怎么会知道说我要去认识一个什么驻美大使馆里面的人？因为这个就是意外发生的嘛。对，那所以你看到就是说，很多事情都是现在网络上在解决的很多事情，它已经不是我们过去可能靠电话，对，或者一定要是自己沉下心来，对，拿着那个通讯录一个一个找，慢慢想。现在不是啊，你是直接抛到网络上，然后就大家就帮你解决，就有一些热心的人就开始来帮你找了。好，那这件事情就是过去你也意想不到，所以那现在不只是说啊、我要办一个证件是这样，是，募集资金，有人要投资，要募集资金。他就把他的这个计划书直接抛在网络上马上就有人开始给他回应。那我们俩来试试看好不好？我们抛上说，我们俩想要募集10亿，这你说的我们募集10亿让丢上去，谁理我们啊？那我你笑我跟他不是你说募集10亿，人家觉得你是诈骗，对不对？不过但等一下，话说回来，好了，那现在我们知道了，以前是六度分隔，现在是3度分隔。好，那这个分隔你刚讲到是第五张王牌，这一张王牌呢，能够帮我们做什么事？很多事啊，我的意思是说，对于老板来讲，老板他会觉得说，我要有这样的员工，这样的员工可以帮他创造更多的业绩吗？还是说有什么特别的的一个作用？我们先进广告，广告之后来听朱继忠来分析。好，我来九八新闻台，我是刘俊耀，说要朱继忠在现场，继忠你好，是，来，大家刚刚跟我们讲这个新人脉学的这一套，好，老板为什么需要你？然后他可以有什么的应用？对，好。
我们这边就举了这个皮克邦的一个共同创办人、嗯、他是一个宅男，是他其实他常常在这种饭局的场合里他就一个人坐在旁边，嗯，没话讲，嗯，好、哦、他可能个性比较保守、嗯、然后也不太善于交际，嗯，可是他的人脉很广，嗯，哎，大家就觉得很好奇你为什么人脉很广，结果他发现是说他都透过 FB 去认识人，嗯，那他在 FB 上面他怎么做管理呢？他做了一个东西哈，就是他把不同的人做分类，嗯，比如说我有些人是跟我开过会的，嗯，我把它分成一类，有一个人有一些人是跟我谈过合作案的，我把它分成一类，嗯，好，然后他就开始去观察，那这些跟我开过会的人，哎，他是不是有一些兴趣跟我很合，然后或者有一些痛调。沟通什么事情的时候，哎、欸，我们大家理念是不是很一致、嗯？然后他就把这些人就再去做分类，嗯，然后分类完了以后，他就发现，哎、欸，我可以透过这样一个人脉的管理以后、嗯，当我需要什么样帮忙的时候，我就可以向这些人询问，嗯，哦，那因为这样的一个交流，让他反而在这个透过这样的一个网络的人脉，嗯，他经营出自己的一个，把这一个不善交际的人，他居然可以认识更多的人，嗯，然后而且因为透过大家是透过网络上的沟通。所以你会不会？你是不是很敢跟人家聊天？你是不是这个讲话各方面？你是不是很会讲笑话？这些已经变得不重要了。嗯嗯嗯。啊，你反而是透过这样的一个分类的管理，嗯，他就可以，他把那个名片盒变成可以旋转。嗯、我们讲说这叫一个旋转的名片盒，嗯，他就把它做出来。哦、那可是这个里面你还要具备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能力。什么能力？叫做手指的演说。手指演说，手指就弹钢琴可以啊，还手指演说因为啊，我知道那个是哑巴打手语吗？是这个你常常也在做啊。我那有做过。好，比如说你现在听说你在中国的这个网络社群里面有三十万的粉丝，三十几万，三十几万粉丝、嗯，那个粉丝怎么来的？哦，你不是写文章吗？哦，我懂你的意思了。哦 ，OK。好，那这个文章就是你用手指头打出来的文字啦。对、啊、，OK。那你常常会对很多事情发表你看法，对对对对对发表你的意见，没错。然后你有一些想法，然后你可能写的不是很长，嗯。然后你还可以每一天随时有一段时间，不一定是集中在早上或者下午。对，因为网络上有空才去经营，不是网络上这个朋友会出现的时间，对，都有一个 tempo 的。哦，是吗？这我倒没有研究。不过，哎，如果三十几万人哦，我也不用去管他们的 tempo 了。是，因为你只要我只要有空上去，然后你 po 一些东西，嗯、然后他们都会每一个人的时间都不同啊。对，所以现在大家变成说，你可能拙于言辞，你可能表达能力不是很好，但是你可以用手指演说哦，把这一天取代掉。是是是。哎，所以这个又是一个新的能力啊。所以你也要有这个能力，就是至少你要能够，哎，不要。言不及义啊！我打的东西，你写了半天，人家不能再写什么。最重要的关键是我们分析了，专家告诉我们说，诚实最重要。诚实，你不要搞一些糊弄大家的事情啊！对对对，到最后不要去不要去目之实意啊！这样人家到时候一定踢爆，是是是，踢爆就完了， okay、信用破产就惨了。所以说，这个人脉呢，在现在的这一个关系里面，是在我们人脉的这样的现在现实生活里面，嗯，它变成是一个呢，你也许没有很好的背景。对，没有很好的这个什么什么学名门啊，什么什么，但是前面四张门票你没了，但是你有这一张很重要。对，而且你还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在上面成立一堆社团。OK， 好，给这现在呢正要步出校门的这些新鲜人，这个人脉呢你有没有？哎，其实关系到你后面呢这个工作做得好不好，好不好？今天非常感谢志忠到我们现场，谢谢。